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。自发舌根愿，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广集十方死生六道一切众生，从今已去乃至菩提，舌痕不常伤杀一切众生身体之味，不常一切自死之味，不常身泪血髓之味，不常冤家对主毒药之味，不尝一切能生贪爱烦恼滋味之味，愿舌恒尝甘露百种美味之味，恒尝诸天自然饮食之味，恒尝香积相伴之味，恒尝诸佛所食之味，恒尝法身戒定慧熏修所现实味，恒尝法喜禅悦之味，恒尝无量功德资质慧命田和之味，恒常解脱一味等味，恒常诸佛泥环至乐最上圣位之位，以发舌根愿尽，相与至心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真实佛，南无天主佛，南无药高音佛，南无信净佛，南无婆伽罗陀佛，南无福德义佛，南无燕翅佛，南无无边德佛，南无俱成佛，南无狮子游佛，南无不动佛，南无性清净佛，南无虚空藏菩萨，南无萨陀波伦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哀悯复护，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，次发生根愿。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，从今日去乃至菩提，身常不觉五欲邪魅之处，不觉火汤炉炭寒冰等处，不觉恶鬼头上火燃羊铜罐口焦烂之处，不觉畜生波裂苦楚之处，不觉四百四病诸苦恼处，不觉大热大寒难耐之处，不觉蚊锐爪虱蛛虫之处，不觉刀杖毒药加害之处，不觉饥渴困苦一切诸处，愿生常觉诸天妙医之处，常觉自然甘露之处，常觉清凉不寒不热之处，常觉不饥不渴无病无恼修强之处，常觉无有刀杖苦楚之处，常觉卧安觉安无诸忧怖之处，常觉十方诸佛净土微风吹生之处，常觉十方诸佛净土七宝浴池洗荡身心之处，常觉无老病死诸苦之处，常觉飞行自在与诸菩萨听法之处，常觉诸佛涅槃八自在处，以发生根愿尽，相与至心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行明佛，南无龙音佛，南无持轮佛，南无财成佛，南无示爱佛，南无法明佛，南无无量宝明佛，南无云相佛，南无慧道佛，南无妙香佛，南无虚空音佛，南无虚空佛，南无月三界菩萨，南无跋陀婆罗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复护摄受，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，次发一根愿。又愿今日道场
同业大众，广集十方，四生六道，一切众生，从今日去乃至菩提，亦常得知贪欲、嗔恚、愚痴为患，常知身、杀、道、淫、妄言、绮语、两舌、恶口为患，常知杀父、害母、杀阿罗汉、出薄身血、破和合众、谤佛法僧、不信因果、是无间罪，常知人死更深、报应之法，常知远恶之事、亲近善友，常知资受九十六种邪师之法为非，常知三漏五盖十禅之法是障，常知三途可畏、生死苦惧、苦报之处，愿意常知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常知诸佛是大慈悲父、无上医王，一切尊法为诸众生病之良药，一切贤圣为诸众生看病之母，常知皈依三宝，应受五戒，次行十善，如是等法，能招天上人中圣报。常知未免生死，应修七方便观、暖顶等法。常知因行无漏苦忍十六圣心，先修十六行观、观四真谛。常知四谛平等无相，故成四果。常知总相、别相、一切种法，常知十二因缘、三十因果，轮转无有休息，常知修行六度八万诸行，常知断除八万四千尘劳，常知体会无生，必断生死，常知十住皆品，次第具足，常知以金刚心断无明暗，得无上果，常知体积一照，万德圆备，累患都尽，成大涅槃。常知佛地实力四无所谓，十八不共，无量功德，无量智慧，无量善法，已发一根愿尽，相与至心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天王佛，南无诸净佛，南无善财佛，南无灯焰佛，南无宝音声佛，南无人主王佛，南无罗侯首佛，南无安稳佛，南无狮子翼佛，南无宝明文佛，南无得力佛，南无片见佛，南无马明菩萨，南无龙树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心哀悯复护摄受，令众等得如所愿，满菩提愿。次发口愿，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广集十方，四生六道，一切众生，从今日去乃至菩提，口常不毁子三宝，口不谤弘通法人说其过恶，不言作善不得乐报，作恶不得苦果，不言人死断灭不复更生，不说无利益损他人事，不说邪见外道所造经书，不叫人做十二业，不叫人造忤逆罪，不称扬人恶，不言俗间无趣好戏笑事，不叫人辟信邪师鬼神，不评论人物好丑，不称骂父母师长善友，不劝人造罪，不断人作福，愿口常赞叹三宝，常赞叹弘通法人说其功德，世人善恶果报，常说误人生死神明不灭，常发善言使人利益，常说如来十二不惊，常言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当得常乐我净，常教人孝养父母敬事师长，常劝人皈依三宝，受持五戒十善六念，常赞颂经典说诸善事，常教人尽善之事远恶之事，
常说十住佛地无量功德，常使人修净土行，庄严极果，常教人勤礼三宝，常教人建立形象，修诸供养，常教人做诸善事，如救头燃，常教人救济穷苦，无暂停息，以发口愿净，相与至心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释华佛，南无高顶佛，南无无边辩才成佛，南无差别知见佛，南无狮子牙佛，南无离陀不佛，南无福德佛，南无法灯盖佛，南无目犍连佛，南无无忧国佛，南无义思佛，南无药菩提佛，南无狮子游戏菩萨，南无狮子奋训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复护摄受，令众等得如所愿，满菩提愿。诸行法门，又愿十方尽虚空界四生六道一切众生，从今发愿之后，各能具足诸行法门，笃信三宝，恭敬法门，不怀疑惑，坚固法门，欲断起恶，勤忏法门，欲愿清净，念回法门，不毁三业，护身法门，永尽四世，护口法门，悉心清净，护意法门，具足所愿，菩提法门，一切不害，悲心法门，化使利德，慈心法门，不毁他人，欢喜法门，不欺他人，至诚法门，欲灭三途，三宝法门，终不虚妄，真实法门，不慢彼我，舍害法门，无有犹豫，气节法门，断斗诵义，无争法门，奉行平等，应正法门，又愿众生具足如是无量法门，心趣法门，观心如幻，意断法门，舍不善本，神足法门，身心轻便，心根法门，不愿退轮，净根法门，不舍善恶，念根法门，善造道业，定根法门，摄心正道，慧根法门，观无常空，心力法门，阅魔威势，静力法门，一去不还，念力法门，未曾忘舍，定力法门，灭众妄想，慧力法门，周旋往来，净觉法门，即行佛道，正定法门，待得三昧，尽信法门，不要愚称，愿诸众生悉具菩萨摩诃萨如是等百八法门，清净佛土，劝化千疾，悉度众恶八难之处，摄诸真颂称慧之人，勤行众善，摄懈怠者，定义神通，摄诸乱想，以发愿尽，相与至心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法天净佛，南无断势力佛，南无即势力佛，南无慧华佛，南无坚音佛，南无安乐佛，南无妙义佛，南无爱敬佛，南无惭愧严佛，南无妙计佛，南无欲乐佛，南无楼智佛，南无药王菩萨，南无药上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慈悲力救护摄受，令三界六道四生众生，已经慈悲道场忏法，发心发愿功德因缘，各个具足功德智慧，
以神通力随心自在。主类第四十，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相与已为六道四身众生发誓愿尽，赐以众生付嘱诸大菩萨，愿以慈悲心同家摄受。已经忏悔发愿功德因缘，又愿以慈悲念力，令一切众生悉皆要求无上福田，深信是佛有无量报，令一切众生一心向佛，具得无量清净果报。愿一切众生于诸佛所无牵令心，具足大师无所爱习。又愿一切众生于诸佛所修无上福田，离二乘愿，行菩萨道，得诸如来无碍解脱一切种智。又愿一切众生于诸佛所种无尽善根，得佛无量功德智慧。又愿一切众生摄取生慧，具足清净无上智王。又愿一切众生所由自在，得诸如来至一切处无碍神力。又愿一切众生摄取大乘得无量种智，安住不动。又愿一切众生具足成就第一福田，皆能出生一切智地。又愿一切众生于一切佛无嫌恨心，种诸善根，要求佛智。又愿一切众生以妙方便，广益一切庄严佛刹，于一念中深入法界而无疲倦。又愿一切众生得无边身，既能遍游十方世界而无疲厌。又愿一切众生成广大身，得随意行，得一切佛神力庄严，就近彼岸，于一念中显现如来自在神力，遍虚空界，以发如是大愿尽，广大如法性，就近如虚空。愿一切众生得如所愿，满菩提愿，相与至心，五体投地。倘众等若受苦报，不能救众生者，以诸众生主类无量无边尽虚空界无生法身菩萨，无量无边尽虚空界无漏色身菩萨，无量无边尽虚空界发心菩萨，行正法马明大师菩萨，行相法龙树大师菩萨，十方尽虚空界无边身菩萨，十方尽虚空界观世音菩萨，文殊师利菩萨，普贤菩萨，狮子游戏菩萨，狮子奋训菩萨，狮子翻菩萨，狮子坐菩萨，坚勇精进菩萨，金刚会菩萨，清音盖菩萨，吉根菩萨，会上菩萨，常不离世菩萨，药王菩萨，药上菩萨，虚空藏菩萨，金刚藏菩萨，常精进菩萨，不休息菩萨，妙音菩萨，妙德菩萨，宝月菩萨，月光菩萨，萨陀波伦菩萨，月三界菩萨。又复主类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菩萨，愿诸菩萨摩诃萨以本愿力示度众生力，摄受十方无穷无尽一切众生。愿诸菩萨摩诃萨不舍一切众生同善知识，无分别想。愿一切众生知菩萨恩，亲近供养。愿诸菩萨慈悯摄受，令诸众生得正直心，随诸菩萨不相远离。愿一切众生随菩萨教不生违反，得坚固心，不舍善知识，离一切垢，心不可坏。令一切众生为善知识不惜生命，悉舍一切不为其教。令一切众生修习大慈，远离诸恶，闻佛正法悉能受持。令诸众生同诸菩萨善根业报，
菩萨行愿，就近清净，具足神通，随意自在，成于大乘，乃至究竟一切种智，于其中间无有懈怠，成智慧乘，至安稳处，得无碍乘，究竟自在。始从皈依三宝，断疑生信，忏悔发心，显果报，出地狱，解愿自庆，发愿回向，终至主类，所有功德悉以布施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众生。仰愿弥勒世尊现为我证，十方诸佛哀悯护护，所悔所愿皆得成就。愿诸众生同慈悲父俱生此国，欲在初会闻法悟道，功德智慧一切具足，与诸菩萨等无有异，入金刚心成等正觉。赞佛咒愿：多陀阿伽度，阿罗诃三藐三菩陀，十号具足，度人无量，拔生死苦。已经忏悔礼佛功德因缘，愿诸众生个个具足，得如所愿，满菩提愿。众等今日所发誓愿，悉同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诸大菩萨所有誓愿，诸佛菩萨所有誓愿不可穷尽，我今誓愿亦复如是。广大如法性，究竟如虚空，穷未来际，尽一切劫，众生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世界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虚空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法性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涅槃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佛出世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诸佛智慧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心缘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启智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世间道种、法道种、智慧道种不可尽，我愿不可尽，若十种可尽，我愿乃可尽，一切何难三乘圣众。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十，汉劳忏礼，祭佛垂慈，六根满愿在思时，诸行悉坚持，回向菩提，主类度人师。南无法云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法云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法云地菩萨摩诃萨。初忏：十生相好，唯唯不动紫金山，十号能人，荡荡长圆碧玉像，神机普印，妙化无方，愿殊无碍之圆光，证此后时之佛事，顶礼十方之觉号，忏除十二之罪愆，上来奉为求忏众等，修从慈悲道场忏法，自当第十卷，善果周龙，于其坛内燃灯发焰，散花庄严，抛明献果，设供运心，敷扬种种之功勋，敬礼诚诚之佛事，发音众心秉承回向，十方诸大觉，三藏观华文，五眼辟支伽，六通阿罗汉，天真并地圣，水者与阳贤，四辅该罗，无边灵旷，见资反捆，证明善因，奉为求忏众等，洗空维系罪愆，成就无边福利，福愿顿除十始，窘脱十缠，圆发十心，十月满而真空月朗，修行十地，十障断而觉愿花开，层层开解脱之门，处处显真如之用，冤亲普利，凡圣同资，具成忏悔之善缘，共证真常之妙道，虽则唯闻忏悔，诚恐细祸未除，在劳尊重，同求忏悔。梁皇忏：十卷功德力，愿灭信人十缠罪，
清正菩萨法云地，忏文举处罪花杯，解了冤，忏了罪，消灾增福慧，荣华三会愿相逢，弥勒佛前亲受记。南无荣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荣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荣华会菩萨摩诃萨。梁皇忏十卷已全周，回向四恩并三友，拜忏众等增福寿。愿将法水洗千由，法云地菩萨为愿哀纳受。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。佛法浩瀚无涯，读诵大圣经典，既能开发智慧，更丰富生命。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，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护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